郭正亮再度到特侦组就训，特侦组调查金改弊案大有突破，中信大少郭正亮的自白扮演关键线索。郭正亮提供检方一份金控会匾名单，名单里包含有金控业，还有寿险业。指向的不止二次金改，还包含陈水扁任内曾经并购或爆发经营权之争的金融业。 当初因为陈水扁一句要不要玩大的，辜仲亮坦承多次进出官邸，并拿出至少3亿元现金给陈水扁，目的就是要取得找风金。而特侦组会紧急约谈元大证券董事杜立平，也是因为辜仲亮公称透过杜立平穿针引线送2亿元进入官邸，让元大金控几百中信金拿下富华金。辜仲亮更透露，有一回用水果盒装了2000万现金入官邸给吴淑珍，还被当场嫌弃，人家都拿 LV 或 爱马仕手提包装钱，你拿这个很难看哎。可见收受金控汇款对扁家人来说，不仅司空见惯，就连装钱的外箱提包也得名牌货。随着辜仲亮返台接受约谈，供出行贿扁家疏通的金融业名单，箭头指向多位金融大亨，让大老板们很紧张。